这个视频你一定得看。这个油烟机沃克带了190多伏的电压，平时哪有那么高的电压？您猜一下什么原因？你猜。您猜不到，我先猜。我把这个插座给它拆开。咱们农村的平房的插座一般都没有地线，而且很多电路都是自己接的。看一下这个插座，但油烟机外壳为什么这么高的电压呢？看一下接线，你仔细看，它插座的地线和火线连在了一起，也就是说它的地线就是火线，带电220伏。地线是连油烟机外壳的，危险呀，这就相当于用手摸了220的电。还有卫生间的洗衣机，卫生间的热水器，洗衣机电手，用电笔测一下洗衣机外壳，212伏，200多伏，感应电哪有那么高的？所以说它这一个也是线接错了，在卫生间潮湿的环境中多危险，很危险，所以这种想想都后怕。看一下洗衣机和热水器的插座，它平时插热水器就不插洗衣机，插洗衣机就不插热水器，把火和地又用线连在了一起。你看看，你看，吓人不？地线接的可是火线呢，我是不敢想象的这些年是怎么用的。这样漏电，漏电保护器应该跳。你看一下它有没有漏电保护器，看一下这是个什么，还在用这种，既不是空开，也不是漏保，漏电它不会跳的。像农村平房没有地线，您测这些电器的外壳，带个几十伏的感应电压，这是正常的，基本上都有。这些冰箱啊、外壳啊，都带个几十伏的电，这个电一般不电人，是感应电，可以对地放掉的。你像这种不接地线，油烟机外壳带个350伏的电，这是正常的。但是特别是热水器，它固定在墙上，墙是接地的还可以，部分感应电可以对地放掉，接地不好的也带电，也电人。洗衣机它的外壳它是不接地的，没有地线的情况下，你看带个几十伏的电，这是很常见的。这个电有的时候也会麻手，这都是因为插座没有接地造成的。从地下打个接地线，对它放掉就可以了。这就是农村平房它插座没有接地线，也是有安全隐患的。所以安全用电从我做起，从每个人做起，大家要重视一下这个接地线。另外电闸要装这种漏电保护器，下面的线路有漏电的，它会第一时间就跳开电路，断开电路，来保护人的安全。这个现在很多家庭都没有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聊这些吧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电机启动不了，计数机，看看是变频器问题还是电机的问题。先看一下控制柜吧， PLC 变频器，工人说这个变频器启动不了，然后看一下为什么运行不了，怀疑变频器本身有问题，其实打电话是让我来修变频器，我倒是认为变频器没问题。怎么启动不了呢？触摸屏这里有一个启动停止，就是按下去以后红色变绿色它就启动了，你看现在按都没反应。工人师傅设定一下速度，点还是没反应。触摸屏给 PLC 信号，看看这 PLC， 这他们都是检修过的，没找到原因。确实点这个启动 PLC 没反应，一点反应没有，没有输入，没有输出。对这种计数机设备我还是有了解的，螺杆加温，温度到了然后往外挤料，计数机嘛就是挤塑料呗。像这个设备温度不到，就是不加温的情况下，它是不会让你电机启动的，所以你点这个键就不好使。那就把螺杆区给它加温，很多加热管都拆掉了用不上，那就把螺杆区给它加温。操作师傅说就开这四个区螺杆的，然后看一下下边的固态继电器亮灯了，这边是风机，就是温度过高了它给你吹吹风降降温。加热的就是这四个固态继电器，亮灯了就是给加热管通电加热。这就等吧，什么时候能加热到200度啊。这个电机就是螺杆的主控电机，带了个变速箱。像这种加热片怎么能判断它好不好使呢？通上电以后可以直接掐电流，1.6安这么小啊，这个加热片功率很小。
这个加热片呢一样的1.7安，电流小功率就小，加热就慢。这一个呢5.3安，这个功率大，这个加热就快，可以直接掐固态继电器的输出。5.4安，一个固态继电器带一个区，这个7.3安不一样，加热片大小不一样。再看这一个16.6安，这个加热肯定快。每个区都有一个温度传感器，也叫热电偶。传感器这个信号接到这儿来了，然后直接接进了 PLC 的扩展模块，就是 PLC 采集到这个温度信号，加热温度到了设定的温度以后，它会让固态继电器停止输出，停止加热。温度到了，它会 PLC 会输出一个信号给这个中间继电器的线圈通电，让它吸合。看一下这个线啊，就是从 PLC 输出。刚才我按屏幕上的启动，如果有输出信号，这个灯会亮，它会有输出，应该是个零这个端子会有输出。等一下如果能启动起来，看一下是不是这上面是个零，就是等温度的时候在这捋一下，把这个电路捋一下。我也是第一次接触这个电路，然后接通上下两根线，接通这两根线就是变频器的启动信号线，这两个线接通，变频器就启动，应该是这个原理。温度很慢，温度上升很慢，加热管掐的都有电流，为什么那么慢呢？电压220，加热管是220的，测这些加热管电压都有，都是220，就是中间这个区域这四个加热片电流太小，加热就慢，这两个电流大，加热就快。温度差不多了，有的高有的低，那就启动一下试试吧，看能不能启动。哎，还是不行，他们说温度烧到300度，里面的料都糊了，还是启动不了，还是有原因的， PLC 还是没有输出给变频器，所以这个也不是变频器有问题，是 PLC 没给它启动信号。 PLC 为什么没启动信号呢？我在想是什么原因呢？为什么加温到300度它也启动不了呢？ PLC 有问题吗？我知道了，这个区的温度显示加温不到位，那就给它设定几度，14度吧。像 PLC 它很聪明，你有一个温度不到位它就不给你启动，那我就骗它一次，告诉它温度到位了。这两个区是哪的呢？是机头这一块的，线都没接，现在这一块没用，点一下试试能不能启动。哎，可以了。你可以关上了，别太大了，都别把螺盖给你干断了。哎，可以了。现在螺杆是倒转，因为正转根本转不起来，就是把里面的料倒回来，看看倒回来的料是什么料，还绷绷硬啊，这料还是没化，反转把料吐出来。他们说这种情况这个料在里面都化不了，螺杆都转不动，只有反转把它们都排出去。他们想了很多办法，就是转不起来，就是没搞懂，以为是变频器坏了。你看现在 PLC 有输出吧，零这个灯亮了，输出给中间继电器，让继电器吸合，吸合就接通上下两根线，这两根线是变频器的启动信号线，变频器就转起来了。现在反转可以没问题，吐干净了，还得正转吐一下，直接把变频器输出这三根电极线由反转调为正转，点击启动，电机正转，螺杆向前挤料，里边还有不少东西全都挤出来，这种就是想要的效果，把这些残料都挤出来换螺杆。另外这个设备的螺杆中间的区域这四个加热片得换，电流太小，加热也慢。行了，这样这个活就搞定了，老板也很满意，搞了很长时间了排不出来，
所以现在设备维修电工，就像我这样的，我是从工厂出来的，除了基本的继电器控制电路，就是咱们常说的电机控制电路，各种启动、停止、自锁、互锁、星角等等，你都绕不开 PLC 这一块。打开设备控制电路，全是 PLC。了解 PLC 的控制原理、外围接线、伺服、步进这些接线原理，这就是变频器，这个是少不了的。从基本的电路开始学起，了解电路。这本书给出的东西很全，变频器、接线、参数都有，工作原理。虽然不是说每台变频器都面面俱到，但是从内容上来看还是可以的。PLC 控制、变频器控制，还有步进电机、接线原理、伺服控制器和 PLC。书上的内容对这些继电器电路介绍的都很详细，适合初学者一步一步深入来学习，确实挺不错的一本书。仪表的使用，这就家庭电路、护感式电表、接线方法，这很清楚。几乎一半的内容在讲这些电机各种控制、接线、实物彩图、水泵控制、液位控制。这本书的内容和价格都是很合适的，可以了解一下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指点。